大家好，我是王飞，我现在正在法国骑行。哇！今天接待我的这家是住在法国和卢森堡的交界处，这些地区的人口真的很少，也几乎见不到游客。No, okay. Hi. Thank you. 哇！哇！秘境城堡来了。小镇好冷清啊，餐厅什么的全关门了，想买东西也买不上。哎呦喂，但是挺美的，就有一种洞有小口，仿佛若有光的感觉，这感觉很微妙啊。让大家看一下。但是这小城市很偏呀，它不是旅游游客来的那种地方。在城墙边休息的时候，遇到了今天接待我的女主人，但是她的老公并没有跟她说今天要接待我，所以她也不知道我的到来，所以我们就这样子跟狗狗打了个招呼之后，她就离开了。高登日这是小教堂，这是个古堡。哎呀，这山上是挺陡的。老城墙，今天在法国北部住的，感觉好棒啊 ！OK， 哎 ，Good boy， 哎，哇，太可爱了！真的，我超喜欢狗，真的太喜欢狗了。Murky。啊，好，握手，别咬我，别把我手放你嘴里啊！不是，哎呀，哎啦，I love him。他跟猫玩去了，你在干嘛呢 ，Murky？小猫呢？小猫咪，哎呦，小猫。今天我住这儿，哦，他们家的动物也好多。哇，这是白胄牧羊犬，是真的太帅了。哦，猫好聪明啊，它躲那儿去了。走 ，OK， 走 ，Let's go。夏天的风正暖暖吹过，穿过头发，穿过耳朵。每一家的院子都这么大，真的太美了。七月的风蓝蓝的，连云都变热热的，不久后天闷闷的一阵云。Go！ 气温爬升到无法再忍受。Stop！ 嘿嘿嘿，太酷了！让想象任意改变。将近两个人一起散着步。这么多红樱桃啊 ！Marky，come on！ 哦，这是战斗机哈。这是战斗机，离它远点。这些种的什么？哇，好多红樱桃，可惜啊。
Marky, let's go. 这里很有来，Marky，来，快去，快去，快去。Marky va, là, hop les poules. Marky, ici, viens ici, viens. Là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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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voilà. 快去，快去。 Vas-y, vas-y, vas-y. Rentre. Doucement, Marky, doucement. Rentre, rentre. Hein? Non, non. Thank you. Les petits, hein. Fais les petits. 帮忙嘞。啊，真的是帮忙赶过去了。因为晚上是有狐狸，所以必须把它们赶到窝里去。哦，那几只是真的很凶的战斗机。啊，真的赶回去了。哎呀呀呀呀！哎哎哎哎哎 ！Almost。哦，差点就冲出来了，贼的很。Yes。Got it. Got it. 土豆，还有什么？葱、蒜，这到底是啥？我都不认识。Onions，啊 ，OK， Peas, yeah, peas. OK。 They eat everything, everything. But how you deal with them? So I take them and I throw them Okay. away. Oh, to the... Attends tout ça. Je t'invite à enlever ce gilet. 进不来了。 C'est-à-dire, je... Say, hello in French. Hello. Oh, hello, tu connais? Ah oui, hello, bonjour. Bonjour. OK。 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。不知不觉，这红尘的历史已经 Thank you. Merci. Merci. Yeah, 哦， I know how God, it I'm is here. outside with the rain. 是个 And you wake up in the morning and... 开始。穿越不眠隔夜的你，曾 OK 共度眠的日子。走了啊，我走了。让青春走了，马上出发。今天是大雾天气。